说起安德雷古的洛克，相信很多看球时间比较长的球迷一定对他有着非常深刻的印象。这位当初在新疆飞虎队效力的外援，在2015-16赛季成为了当年 CBA 最令人失望的外援之一，顶着湖人队主力控卫的名号，拿着200万美元的天价合同，却在无法带领当时强手如云的新疆队更进一步，这确实是一件让人非常郁闷的事情。其实15-16赛季的新疆队真是一支很强的球队，当时周琦在经历了 CBA 一个赛季的历练之后实力大涨，而新疆队从北京队和广厦队补充了实力不足的李根、王准瑞，又从山西队找来了王磊，再加上已经加盟新疆队两年的刘磊、苏伟，还有像西热力江、克兰白克、于长栋这样的球队中间，新疆队的国内球员阵容实际上已经是当时 CBA 最豪华的了。只要古德洛克和布拉切的组合能够打出他们应有的水平，新疆队想要夺冠其实是手到擒来的。然而问题最终还是出在了古德洛克身上。在加盟新疆队之后，人们发现古德洛克并不像传闻当中的那么厉害，他的突破速度大幅度的变慢，他的外线投射也非常的不稳定，有时候他确实能够投出单场12中9的三分球，但是由于他整体的 47% 命中率并不算高，而在防守端又是一个非常大的漏洞，这样的缺点让新疆队深受其害，所以在常规赛临近结束的时候，新疆队选择换人，用同样是在 NBA 打得不错的伯洛替换古德洛克，就此古德洛克再也没有出现在 CBA 了。但是就在大家都以为古德洛克将会就此消失的时候，一个意外的消息传来了。在今年刚刚结束的意大利甲级联赛上，古德洛克所效力的米兰队最终夺得了总冠军，而古德洛克也凭借着他在总决赛上场均18.3分的表现被评选为 MVP， 而他在最后一场比赛当中的绝杀盖帽更成为了本赛季意大利联赛的经典镜头。那么既然他在竞技水平和比赛强度都更高的意大利联赛都能打出这样的水平，为什么在 CBA 却打不出来呢？实际上古德洛克并没有变，只是因为他在 CBA 打球的态度不如在欧洲打了。像是当年他在新疆队的打法，其实很多球迷都能够看出来，他在场上都是尽量减少突破和防守，以此来避免受伤的。但是到了欧洲联赛，古德洛克就没有这么保守了，因为一单打强行突破，各种和对手的无球摔跤，再加上在防守端不要命的封盖和追防，两个联赛有着这么大的反差，古德洛克到底想干什么？相信这个问题就已经显而易见了。其实这就是一种出工不出力的现象，作为一个有名气的外援，来 CBA 拿着他们在欧洲美国都拿不到的高工资，却用糟糕的表现来敷衍 CBA 的球队，等 CBA 打完了再去其他联赛拼命，这在 CBA 已经不是什么罕见的现象了。像今年浙江队的斯托克斯就是一个很极端的例子，联赛还没开始就宣布自己受伤，好不容易等他复出了又是各种缺席训练，打到最后甚至向浙江队提出了除了这一场比赛我其他比赛都好好打的这种莫名其妙的要求。如果 CBA 联赛和球队不对这种行为进行更严厉的处罚，相信在以后像是古德洛克和斯托克斯的这种情况还会继续坑害我们的球队。而现在 CBA 又到了休赛期，与往年一样很多球队又会更换外援，希望今年再也不要出现像古德洛克和斯托克斯这样的情况了。